今天跟大家聊一聊关于宣纸的问题。我经常会有学生问我，老师啊，我要买纸了，我要买生宣还是买熟宣呢？其实我真的很困惑，要怎么回答他？因为在我看来，他大概率说的这个生宣熟宣跟宣纸是没有关系的。一旦跟宣纸没有关系，那我的回答对他的参考意义是一点点都没有的。那这么多年的实践经验，我感觉回答这样的问题的人，他可能更想问的是他要买吸水性强一点的纸还是吸水性差一点的纸。那我这边呢，而且敢断言啊，那网络平台或者是年纪比较轻的朋友呢，90%以上是分不清楚自己用的是书画纸还是宣纸的。那么今天呢，我们今天就好好的来聊一聊什么是宣纸，宣纸有哪些种类，有哪些品牌，有哪些参考的价格。那我相信了解了这个标准之后，对你自己再去选书画纸一定是会有很大的帮助的。当然我在这边先下一个结论啊，就是说初学者或者是像我这样基本上每天都有很多时间在写字的人，你们用书画纸就够了，但是呢宣纸你们还是要有一份。好了，希望这期视频呢你可以看到最后，欢迎来到九度邀你聊艺术。说到宣纸，宣纸只有两大成分，大家一定要听清楚了，一个是稻草，一个是檀皮啊，可以说是超过98%的成分。那这里面如果檀皮和稻草它是正常比例的话，那个叫棉料，那如果檀皮再多一点叫劲皮，檀皮更多一点叫特皮或者是特劲。那这里面有哪些区别呢？我简单的用我的主观的实践来跟大家总结了一下。如果你是写字的话，你可以用棉料或者是劲皮，如果你是画画的话，可以用劲皮跟特皮啊。如果你追求一些墨色，那写字的人你就用劲皮。如果画画的话，你用特皮啊，因为这个檀皮是比较显墨色的。那么稻草呢，比较对于这种书写感，这种笔墨纸的关系是比较强调一点。好，那么当然这里面还有很多品类了，比如说单宣啊、重宣啊、主锤啊、夹宣啊等等。这个我们以后未来再讲。好，我们再来讲一下常见的宣纸品牌，有陶记、红星、汪六级和三星，这些是比较常见的。那么只有红星是国企，其他都是私企。相对来说呢，我个人比较喜欢陶记的棉料啊，尤其是有一段时间陶记的棉料经常出口到日本，然后它的性价比特别高。那汪六级的话还有三星我用的不多，我就不再做多做的更多的这个描述。还有就是陶记，它因为它每年因为量很少，基本上它有一个缺点，就是也不算缺点了，它有一个现象，就是你市面上不大能够找到它的一些老纸啊，比较少见，这可能算不是缺点的缺点吧。那再来说说红星，红星的话是国企，它的无论是从投资价值、收藏价值还是使用价值，它的货币它的这个流通性特别的强，再加上国企有一个强大的实力背景，你可以买到你想要的任何一个年份的纸啊，只要你够有钱的话。好，那么再来给大家一个简单的参考价格。我觉得市场上，我只是说市场上，如果是一刀宣纸40整张的100张是不会低于4位数的。如果你人家非亲非故的，你找到一刀纸是200-300元，那肯定不用想，绝对不是宣纸啊，除非真的天上掉馅饼了。但是我想学习者不要一直抱着天上掉馅饼的这么一个心态来去了解传统文化。好，讲完了宣纸的种类、成分，还有它的价格参考之后呢，我想大家很关心的一个问题：你拿宣纸写小字、写大字，那它不会很画吗？当然是，宣纸是很画。决定你写字在生宣上画不画的，我觉得主要有两者，一个是你的功力，一个是这张纸的组成部分啊，成分。比如说，我给大家看张图片啊，你会看到老纸它可能墨、水还有画的部分呢，都能够很清晰的控制住啊，可以让你分辨出来。那么新纸呢？当然也不差，新纸的话可能画的会多一点的，但是它一定是均匀可控的，不会一笔过去它画的地方是不一样，或者某一个线条画了很多，某一个线条画了很少，这是不会的啊。然后再来看另外一张图片，你看这个纤维，这是一张新纸的纤维，我指的新纸可能1到3年算新纸，新纸的纤维其实还是蛮绵密蛮多的了。你再去看一张老纸，它是不是纤维更多呢？对不对？那你想这么多的纤维，它相对来说一笔过去它当然能够锁住啊。然后为什么是跟功力又有关呢？假设我们现在把这张纸想象成，假设现在这张纸有这么厚，你把它想象成这里有一方小砚啊，一方古砚，对不对？喜欢砚台的朋友应该看得出来，这方砚台是方古砚，做工还不错的，虽然已经残缺了啊。好，我们把一张纸想象成这么厚，如果你的力量够，力透纸背是这么厚的纸跟刚才说的成分来吃你这段墨，
它的墨是往下走，不容易化。如果你的力量不够飘在上面，在描在画，这墨就会横向的跑，就会横向的跑，这是一方面。第二方面也是从另外一个从毛笔的角度，这个从纸的角度来讲，如果是从毛笔的角度来讲，我一笔下去，我这个力量能够往下压的，那毛就像一个毛管，像那个橡皮管，你想象一下，有一个弯曲度，它这个流量自然会减少，不会墨往下流。如果你的力量不够，还是浮在上面轻轻的病殃殃的写字，这个流量就会跟原来一样，就墨又会往旁边跑了啊。当然你说那我用蛮力压下去行不行？当然行啊。那你就拎不起来，你压下去你走不了，你提不起来，这就是它是一个讲究平衡的书法，就是讲中庸之道啊，它是一个平衡的，你某一点过于极端都不行。像这一张纸是我当然想自己找纸嘛，这个价格680，这个680还是渠道价啊，是什么叫渠道？就是拿量的，比如你拿个50刀100刀，越多它这个价格可能会稍微低一点。特皮啊，特皮六年的纸，墨色很漂亮，墨色真的是很漂亮，而且很立体的一种感觉啊。比如说我先给你们看，我这个这一部分应该是磨墨的，完全是土黑的一个状态，啊，墨色还行的，但是呢，写小字出现问题了，啊，除了墨色漂亮呢，它这个贼啊，它，我觉得它不是用稻草，可能用一点点稻草或者其他的材料，它能够有这种水墨分离的感觉也是有，但是写小字就会有问题，就比如这个穷。这个横稍微重一点，很画稍微拎一点，提起来一点，它就马上就这个墨就吃不住了，就感觉被它逃掉了这种感觉，啊，这是一个。还包括这个上，这个横我写的好好的，突然有一下这个墨就没有了，啊，当然见仁见智啊。如果你在写一种有节奏有律动的时候，当然希望它有一种枯涩浓淡是非常有节奏的。那这个又是，我是觉得它如果这张纸像我这样在稳定的情况下，它不会有跑墨、有漏墨或是有脏墨很明显的话，那它在有律动的时候，它的会更在一种稳定性上面的跳跃，而不是一种很躁的一种跳跃。这个以后再跟大家讲吧，好吧？所以说，我觉得稻草还是很重要的。然后我再补充一下，稻草跟檀皮其实都不贵，贵是贵的它的人工成本、它的周期。一张书画纸或者机器纸几天一周就出来了，可能一张宣纸、一刀宣纸可能要很久很久，所以它的成本是低不了的啊。这个，不知道怎么来跟大家去讲，以后有机会我再深入一线的跟大家讲吧。好，然后这里有一些小纸，我跟大家说啊，这一张是董其昌随便写的陶记的新纸棉料，很舒服啊，很舒服，像这个新。这个流畅感啊，一点点质笔感都没有。当然我是磨墨的啊，它的墨色变化也是有。就是我在这里，虚笔跟实笔之间，我要提它，马上会有一种墨色的反馈，就很自然很舒服。嗯，墨也不会很脏，我这墨磨的应该不包括这个朗的这种数啊，这种流畅性，在这里。我很喜欢陶器的棉料啊。好，我们再看一下这些小纸。这张是陶器的近期，应该是也是新的。我觉得近期是要比棉料厚一点啊。这张是陶器的棉料，我也很喜欢。就像你刚才，我写字就比较匀速的，我在练我想要捕捉的一些东西。就它的墨色很舒服了，很舒服。而且这张纸这一张啊，红星的话还不错，但是考虑到它的价格要比陶器贵那么多，我现在发现啊，这种 国有单位的，比如周虎城啊，它可能在它的价格体系里面最低一档的可能就一般般了，它表现我感觉不值这个价，但它好东西真的是很好，真的是很好啊。这个到我们再来看，这一张是我这个视频就拍了好多遍了，被我捏得不像样了。这张是陶记的五年有的吧，5到7年的近期，就宣纸啊，你无论怎么揉怎么捏，你再把它展开，它还是可以很平的，很平整。然后这个我在写的时候，我是特意磨墨磨得很淡，你会发现它很化，对吧？这个因为我正好在给出版社整理一些教材，很化，但是它是留得住的，我在试墨嘛。在做样稿，
它的墨画是留得住的，你们仔细看图片。好，汪六级，汪六级的话我现在用的不多，我就问朋友拿了一张样纸。那在这种地方我先说一下它不好的地方再说好的地方。不好的地方就是这个，它的墨色没有。我感觉它的棉料哦是这样子的，它的流畅性很强，而且不这么画。我猜测它的棉，它的稻草这一部分，就是锁墨锁水的这一部分的原料用的特别好，那檀皮可能相对来说会少一点点，所以会导致墨色不是那么的丰富。正常嘛，你要墨色丰富你买那个特皮净皮就好了，好吧。但是介于汪六级的价格听说已经跟红星差不多了，那如果我主观选择主观推荐的话，我还是会选择性价比高的是陶器，然后价格 你需要保值的话你就买红星。然后这一堆呢是最近就随便写写的，这个我拿我自己的红星只放了十年了，应该是棉料吧，写的这个楚吹梁啊，用自己的这个想法跟自己要取的东西去写。我感觉也一般吧，红星的纸就是好纸是好纸，但真的是没有要我到的那种感觉。它的墨色好的地方，你看像我现在拍的这个字有墨色变化，我不知道大家在照片上面能不能看出来啊，墨又不是那么的化，我这个墨都磨了不浓的。我是这样觉得的，初学者选纸啊，一定要选吸水性比较强的，能够留住纸、留住墨的，就是像走路一样，我们先脚踏实地啊，先让你明白我自己的身体的脚、袜子、鞋子跟地面，这些关系之后，你走路走稳了，你再去学什么？我去溜冰，我去走沼泽地，我去越野啊，那相对应的就是那种很涩的纸、很光滑的这种纸，蜡签啊，或者是机器纸、加工纸，甚至于 A4 纸啊、报纸。那你这是我个人的分享啊，我用脚踏实地来，所以说尽量用书袜子选，因为便宜嘛。宣纸很多人他可能买得起，但他不一定用得起啊，对吧？而且在写作品的时候，因为这个是很贵，我的心态马上就会发生，尤其年轻的朋友，我也是从这种大学毕业这样的心情也来了嘛，一想写作品了，别人邀稿好的纸就会没有把握，怕写坏怎么，反而一些好的作品就是在一种很普通的书画纸上出来的啊。所以但是我慢慢的写小字就是要找宣纸，因为我不喜欢那种牙烦漏烦啊，牙的不好或者是很滑的纸，所以写小字我又写的比较慢，那可能我每天花这么多时间，那一张纸合下来一张也就10块钱不到，我觉得我写小楷可能要写个一周或者是3-4天的，那值得嘛，我觉得值得。给出我自己的建议啊，就是我给大家准备了这个陶具，我是去莫名轩拿的，有净皮有这个棉料。那我们这边呢肯定能够保证纸的正品，然后纸的年份是真的，然后价格呢肯定不会很高啊，当然你说要比市场价低很多，那我们也不是慈善机构，对不对？还有我们商城也有自己的檀皮轩，那我再次强调这个檀皮轩是书画纸，虽然它有一定的稻草，但是我还是把它定义为书画纸。还有我们那个清风入怀章是非常非常便宜的，就相对来说是1块钱一张，又可以写大字又可以写小字，也是我试用了很久，性价比真的很高。那么纸的话，我想我们这边未来再补充红星品牌吧，未来再看。福州正好开了一家红星的店，很豪华，我会去探店，大家记得关注我。那另外呢，我们商铺的，那么另外呢，我们平台九度有神啊，你们自己去搜，有公开课，我们书法的公开课已经大家小伙伴整理好发出来了。公开课的话是免费的，因为有很多人表示对我们课程很有兴趣，但是不是很了解我们的课程，所以我们整理了一些公开课啊，然后我们最新的一支小楷笔是扩充这个产品线最低的一个价格，小伙伴都说能不能便宜一点哈，找了一支比较价格比较低的毛笔叫嘉靖，然后我们马上自己做了松烟要上线了，大家一定要记得关注我们。好了，今天这期视频就这样了，拜拜。